家好呀，我是默默。在北海道的第2站，我们来到了 Kilolo 滑雪场。Kilolo 距离小樽很近，在小樽站的站前可以乘到前往雪场的巴士，单程是1300日元。开车的话，从小樽出发，大约39分钟的车程，是很适合旅行观光的同时去的雪场。Kilolo 的雪场内也有滑进滑出的酒店可以选择，雪场官网内可以预订。出于好奇，我查了一下，2人1晚含雪票还有食宿费用，大约是20万日元左右。感叹一句，不愧是涨价不断的北海道。我们这次在小樽住的是小樽站前的斗密印连锁商务酒店，1晚2人11000日元。优点是距离车站、便利店、餐厅都比较近，缺点是停车以及搬运行李很不方便，适合观光好去 Kilolo 之前短住。Kilolo 雪场由2个区域组成，标高1090米的长风区域以及标高1180米的朝里区域。乘 Kilolo 厢式缆车就能到达朝里区域的山顶。雪场总共有23条路线，初级道7条，中级道6条，高级道8条。雪场最长滑走距离4公里，最大斜度37度。高级道以及粉雪区主要集中在朝里区，不过我们这次和去年来的时候一样，又遇到了大风天，厢式缆车没有运营。去年我们是订了2天在 Kilolo 的滑雪行程，其中1天因为风雪天，雪场停运了，还有1天和这次一样，因为大风，厢式缆车没有开，所以我们今年依然和去年一样，没有滑到整个雪场，只滑了长风区域以及朝里中央缆车和鱼市第一缆车2边的路线。建议要来 Kilolo 雪场的小伙伴们，去雪场前一定要关注一下雪场官网上雪场的运营情况。我们直接就在板上就可以飞空的那种风的大小，感觉这个缆车非常光滑。啥情况啊？北海道的雪场除了雪质好以外，整体雪道的长度都比较长，宽度也很够。Kilolo 雪场大概是因为常年大风的原因，缆车都戴着防风罩，坐缆车的过程中不会感到很冷。据雪场情报网站 Surf and Snow 上统计，Kilolo 雪场初级者占33%，中级者占29%，上级者占38%。雪场内双板占65%，单板占35%。雪道的压雪情况，非压雪23%，压雪77%。我看了一下大部分雪友对 Kilolo 的评价，感觉12月底到1月对恶劣天气以及缆车停运的吐槽会比较多。小伙伴们可以考虑选择在2月之后来 Kilolo， 可能天气会好一些。毕竟雪票也不便宜，只能滑几条道，确实感觉性价比不是很高。从我自己非常个人的评价来说， Kilolo 的设施是感觉挺高级的，但受到天气影响，缆车停运、雪道封锁的几率太高。雪场的免费休息室距离缆车的位置也有些远，因为雪道的封锁，这次也没能滑到粉雪地带。也许等我们会滑粉雪了，可能会考虑再来尝试一下 Kilolo。今年滑雪最大的感觉不只是雪场周边住宿涨价，雪票涨价，雪场的餐厅也涨价了不少。以上就是这一期滑雪日记的全部内容啦，希望能给到大家一些参考。我们是喜欢户外和旅行的楠楠默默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投币、分享、关注我们。谢谢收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